范范探华航罢工哀轰，黑人界爱妻着急原因。倒是觉得我们没有特别像。哎，如今就因为这无心的抒发被网友炮轰。范玮琪趁着春节和家人到美国度假，没想到回程遇上华航罢工，让他九日在脸书写下：罢工的华航，求求你告诉我，这一切只是愚人节玩笑。发文内容引发部分网友不满，如果因为过劳造成飞机掉下来，你还会这样说吗？如果在接下来的活动换家航空公司又何妨？让他不要这么担心，就是可以投入在演唱会。老公陈建州隔天也帮忙解释，因为范范14日有上海演唱会，如果赶不回去可能会开天窗。我孩子多了好几天的假期，滞留美国等待机位的期间，每天都帮他们安排体能训练，好好享受一下加州的阳光。黑人也希望事件圆满落幕，让每个人也都能平安回家，呼吁网友以更多耐心同理心体谅春节期间辛苦工作的同胞。我不想再聊下去了。据了解，范范10日晚上就抵达台湾，为了13日要飞上海办演唱会，他目前在家中调时差 ING。 面对网友回应，范范后来也在 IG 写下，仅是抒发一个妈妈的焦虑罢了。至于13日飞上海的班机还是不是华航，对此经纪人表示不便透露。娱乐动新闻报道。